台风狂打伤岸，台东富冈渔港先牵两公尺长浪，因为台风山土尔步步进逼，整碰增强转成中台。1号的时候，下午的时候，它可以来到鹅銮鼻的南方的近海这个地方，但是我们也不排除它持续以比较偏西的方向在接近我们。 到时候可能包含南部地区，甚至也要开始注意有一些强风或豪雨的情形发生。周二、周三台风最接近的过程当中，各地要严防强风豪雨。走得很慢，原本路径还在往西修，走一个诡异 V 字回转路线，气象署预测山陀儿可能从屏东登陆，在沿花东近海一路北上。它夹在两个高压之间，比较没有办法抓准它会是在哪个位置要往上来。因为它现在离台湾已经很近，比较偏西边一点往上来的话，就是路径就有可能从恒春半岛或是东南部这个地方就直接进来了。 不论有没有登陆，受到外围环流影响，东部首当其冲。周一预估有局部性豪雨，周二、周三范围扩大到北部以及恒春半岛东半部，直接紫爆，降雨量十分惊人。周四台风慢慢远离，西北部还是有雨。 前气象局长郑明典也指出，卫星云图上出现六字形特征，相对风场配置很像台风和东北季风的共伴，不过还得看雨带有没有在台湾上空，所以只是有共伴，但还没有效应。气象署也预估，最快周日晚上到清晨就会发布路径。至于对台湾影响到底大到什么程度，未来12小时将是关键。记者潘杰章体育台报道。